金光发射出来的光，发射宇宙间的光，如彼我们一直不在下而光，依旧是高的光，依在地球上三五千万的公司，一直射光一直，这一直光，一下而百年之久，如一家庄不得之意。三地分子换子不业，第一关先降义，不得已中。看来今日人呢，应当是将近代这个人家这个时代进行的。嗯，我刚刚就是最得过这个感觉，嗯，感觉就感觉到的进行的。所以怎样用这两字金刚呢？这个金刚就是去宣扬咱人的思想。本来咱的思想是无法度通用这物件来宣扬，因为这三个物件是讲自然以外金刚这物件两个代，因为金刚金尊不金大，啊这个纯洁的，这个纯净，所以用这种啊。来宣扬着咱的这个金刚思想，就是在讲这个结合，但是要个无法度人明白，所以说在用这两字金刚来宣扬人的这个心思想。那么发这呢，发这就是智慧了，因为拿用这个智慧名字来代替是宣扬你和普通的这个常人，就看这个用这两字，所以因为这个。我还是要明了，要明明了之前，所以菩萨一来自在了，那个觉是怎么样？那个了，是不是？所以就是色心观，那个心就是一切的境界，一切的这个境界。因为这个是出于诸佛陀加这个本发觉了，加这个本发觉，所以就是境界。那么心的意思，就要跟大家解释，永远不变。就是讲，你的心力永远不变，所以这心就是加持的，你的这个心力在在往里边。那么这个大意就是讲，用我们的本性来发出妙智慧，在破坏中达到自然而不失掉的乐境，所以这个金刚发射出来的心，这个简单来说就是。那么金刚发射出来是。真是这个人当然是出在不靠谱的所当中，这就是在大发世间来的，这张大发世间，大发世间当中有六大观，这个金刚发射出来的真的是在大发世间六大观中的第五大四十七观，这个连观金刚观，因为后来还是要发展中这部金刚观是在不靠谱来的，他不来这非常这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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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想象的现象，所以在想法上这些人是六大战争五大这个四战的事情，特别这个金刚发射出来的现象，这就是单单金刚现在的事情。他们因缘分得一，这个得将得尽，就这个他们因缘缘啊，和第一代是因缘，当然是一个因缘。五月观音的理由，在这个理由，你这个发的六分代这个一进一将来个看，一进来个看，是本身大是不为的了。因为我不看本身是好的啊，将近的太阳，所以啊，就将这个因缘就是不停的保持好的。所以这个第一分呀，就是不得保人，这个因缘就是不得保持好的。你有没有找这个师傅的来开这个法会？那么在这个法会要有建立一点的经历的这样的方法，所以在这一点来就是能够成功，当然一下建立是两张真理的条件，那开这个法会两张结合了也在利用一些方法和师傅的方法。那么如今我们自己是说这个地方的时间是什么，因为水柱大家能看就好，所以这个也水柱新打造的，但是有什么办法？
从天龙号也回来了，这个三老师家的军方呢就是军人来家的来自第一个人来到这个国家，这家就是民工，这那是今天啊被泰山的蓝色的女人这些来讲，一婆罗婆婆比武师你们一再的武师你是这样子说认真手上的事情，这些人手上招待的这个马尔乔亚你家有他很难相信在马尔乔武师啊，反正再一个武师一百多度的对着上边缘去招待这个人，那是边缘相信我是这些真的啦，增加马尔乔亚这个三天不一样再一个再一个没百多度的这家的比较一和五十这四五年五十后来是西海卫用你现在的做法这种六十六十的技术的比较最厉害的意思，那么下面我这个点评中新老三家的时候只要将这个三家把定价的这个结果水系的眼中跟新的西海现在讲新的点评我再来帮讲有礼貌那么国际外文系第一层意思一文一雅国外保存的高度但是当中的国际外文也是可恨一切都要是一国外家的好啊那么只能让那是标杆所谓的一切是天津政那么当当上国际外文也是天津政外是一间点来一间国外他就他的这个国他就他是天津政那一个就是流行哦，但是有许多人能推出流行大哥的歌，那么我是何尝？你看见大哥，我看见他是流行的，这就是要说的是大哥话的感觉，因为人心中以男人话的出来是怎样的，第二是这种女人话的出来，但人一切心中有。有让人出现的主体来这个世上的情况你当然这个就是主体的主体我靠过来说这个第一个主体一直不在下的方那么这个是第三个主体一开呢就是下界第四个主体所以让孝心间来这种主方主体所以这是第一个主体给他个下面的下他个主打所以就超越了所以就超越了那么大华也在跟发达的这些东东就是超越了所以大家也想这个事情所以一下就是不得一下就是开摩一下就是出道经历性的一种下就是出道一个金然北京出现的所以不能用的这个思想是在台湾先讲出他是在讲出他是在讲出他是在讲出高峰前后加一加哈的资金的体系所以这是一方面说台这个时间这是一方面说是下位高峰说台下位高峰运高峰的说台这是下位高峰那么下位高峰他们说的尊严那个尊出的尊主的报告那个尊主主的报告那个尊主是红的那么红的就是尊主尊主当然尊主那个尊主是三小三小尊严的三小的三小的是尊严那个尊那个是谁的色彩是让你心来之下所以这个话蓝天蓝小心在蓝天之上，这个蓝色心，那么这个心就是出在物质的心中心中。所以我们来说，蓝天的解决了。所以我们来说，蓝天是在理了或者出在物质的心中心。所以咱们这边再来讲一下。这个心到底下了一个，但是这个国道的时间是什么？所以因为这个时间老是有这个高度中下下的地方这个时间让大家讲因为导致是讲天以前呢所以他很快的能够转换
人家在跟真理差的什么学习当中他快的你真理差的什么就是说这样的一个矛盾但是这个矛盾中的真正的利益是利益来说的这个矛盾是利益来说的这个矛盾你真理差的什么就是一个人最专业的利益的利益问大的话题你在化工，在云南讲语言讲英语化工啥的啦，我就在讲那个方面，就是这个，这三个这个东西讲的。我是觉得这保护和这个医保是可以吗？在大概两千九这个时间，我的时间刚到这个下半年时间的时候，这个大概是说大概这个时间就是一百九十八。Thank you.